这是一台卡萨帝冰箱，是海尔旗下的高端品牌。这台冰箱现在的故障是一直报警。我网上查了一下这个报警的含义，说是高压保护或者是断电重启的时候会报警，跟西门子冰箱的报警差不多。然后我打开它的冷藏室，发现它这个灯一闪一闪的。通过这一点的话，我觉得它应该不是属于报警啊，而是带不动负载。也就是说，现在这个冰箱其实在反复重启。所以接下来我们直接检查一下它的电源。我把主板外面的盖板拆掉之后，发现它一直有啪嗒啪嗒的响声，这个声音是从这个蓝色的继电器里面发出来的。这个故障跟我以前修过的某款松下冰箱的故障一模一样，也是继电器响，屏幕闪烁。不过这款问题比较明显，它这个电容鼓包了，而那款松下的也是电容有问题，导致带不动负载。不过电容没有明显鼓包。就算这个电容没有鼓包，也是能够找出问题的，因为在拆之前就判断它可能是电源带不动负载，所以我们直接测量它这个输出电压就知道了。这里它输出了一个12伏的直流电压，现在测量只有10伏，继电器一工作，电压就被拉低到6伏，然后继电器又断开，反复如此。所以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把电源板更换掉，或者是把它这个滤波电容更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板我已经带回店里了，我们把它输出端的滤波电容全部更换掉。更换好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个主滤波电容查一下。主要是我手上没有配件啊，要是有配件的话，我直接把这个电容给更换掉。这个电容是一个22微法450伏的电容。这个电容的容量现在是21微法，因为这个电容本身就是有误差的，相差不大的话也是没有太大问题。接下来带回去装机试一下。现在整个屏幕不会断电重启了，它只是会报警。这个我们按确定键就可以取消报警声。现在声音没有了，但依然会显示报警2个字，这个是正常的。等箱体内的温度降低了，它报警2个字就没有了。我们再看一下冷藏的照明灯，这个照明灯也能正常工作了，之前一闪一闪的。压缩机现在在工作中，摸排气管是发烫的，说明现在能够正常制冷。这时候我们再测量一下它输出端的电压，应该是一个稳定的12伏，11.7伏。出故障的时候是10伏左右，而且那个电压会跳变，现在是非常稳定。这个冰箱现在就修复完成了。